Hello， 大家好吗？我是大迪。今天呢，大迪来继续做我们的五公斤系列哦。那今天的分享呢，会谈到两个品牌，然后他们之间呢有很有趣的一个关联。第一个品牌呢是意大利的品牌 Francesco Russo， 然后第二个品牌呢，大家可能会更熟悉它的化妆品跟护肤品，那就是 Saint Laurent。Saint Laurent 这个品牌的创始人 Saint Laurent 先生呢，是在19岁的时候在 Christian Dior 的工坊来担任助手。他本人在成衣方面有非常非常厉害的这样的一个造诣。那么在1961年的时候呢，他创立了 Saint Laurent， 也是他自己的同名的这样的一个品牌。他本人呢有一句非常著名的自我评价，他说 Chanel 解放了女性，而他 empower 她们，就是说他给予了更多的力量。然后跟大家分享一个小小的八卦，听说呢 Saint Laurent 先生曾经跟 Karl Lagerfeld 就是老佛爷爱上过同一个男人，那么他是一个法国的贵族，名字叫做 Jacques Debuchet。 那 Saint Laurent 来说呢，大家最熟悉的款式可能包含他的logo 后跟的高跟鞋，他的小白鞋，然后还有就是他的 Tribute 的那一双高跟凉鞋。当年呢红极一时的 Tribute 超高防水台的高跟凉鞋系列呢，其实它的设计师就是 Francesco Russo 本人。我知道大家其实对 Francesco Russo 的品牌可能不是特别熟悉，但是我个人来讲是非常非常喜欢这个品牌的。我觉得它每一双鞋其实都还蛮有艺术品的感觉。那么他本人的话呢的设计生涯其实也还蛮光辉的，因为他曾经任职过在很多大家耳熟能详的品牌，比如说 Tom Ford、Saint Laurent， 然后 Miu Miu， 还有 Sergio Rossi 等等。相信大家会比较不熟悉 Francesco Russo 这个品牌，所以我呢私心的想要多跟大家推荐种草一下这个品牌。那么本身它的这个可以看到弧形的皮革设计呢，是它该品牌的一个特点。既美观，然后实际上它皮革用的质量和它的一个舒适度还是蛮高的，所以从这个上脚的一个体感来说，我自己个人是蛮喜欢的。那我这边拿了两个例子，一个是它 8.5 厘米的跟，一个是它 10.5 厘米的跟。话实说，超过10厘米的高跟鞋一定不会是特别舒适的，但是呢在这个10厘米的范围之内呢， Francesco Russo 的品牌它做的杯形结构的一个连接后跟已经算是在这样子跟高里面比较稳定性高的品牌了。然后它的特点呢还有就是最大范围的去露出脚面的一个露肤度，那增加女性的一个性感的感觉啊，还有就是露肤度会增加腿长的一个视觉效果。一般呢它的鞋款会采用最好的皮质，所以到目前为止的话，穿高跟鞋的人其实都知道你不可能完全就是脚上是没伤的，但是穿他家的鞋除了鞋跟高这件事情以外，我基本上是没有磨过脚的，所以在这一点来讲的话，我必须真心的推荐它一下。那大家也可以看到鞋底其实我自己增加了很多各种的DIY 的 cushion 来改善它的一个舒适度。那我个人呢也是非常喜欢 Francesco Russo 品牌的小猫跟的这样的款型。这一双变形款的 Mary Jane 应该是之前很多人问过大迪就是那一双鞋子的，那么它的搭配来讲基本上对我来说就是非常的百搭，日常怎么样都可以很好穿的这样的一个鞋款。包括你大家可以看到，就这边虽然是有一些塑胶就 PU 的材质，但对我来说相对于其他品牌有 PU 材质的款型来讲，它是完全不磨脚的。那 Saint Laurent 的品牌呢，大迪在这边推荐这两个鞋款，我觉得这两个鞋款大家应该已经快看到腻了吧，就是我经常一衣多穿的时候，这两双鞋我是会从第一套一直搭到最后一套，因为它们就是这么的百搭。那舒适度来讲的话呢，黑色的这一双是 8.5 厘米的高跟，然后这一双呢是10厘米的跟。那这个跟的跟高来讲，其实我觉得是可以走路的，挺舒服的。唯一的问题就是我觉得 Saint Laurent 的皮子呢会偏比较硬一点，所以呢他们其实在鞋跟的部分对我自己的脚来说会有一点点的磨脚，所以我建议如果大家想要尝试的时候还是一定要上脚试。大迪个人来说啊，就是 Saint Laurent 他自己鞋跟的一个设计的纤细程度是让我非常喜欢他鞋款，觉得非常的优雅高级的一个点。但是呢我也在这边给大家一个建议，如果你的小腿不是说特别的纤细的情况下，还是避免掉就是跟过于细的，这样会过于对比你自己的一个小腿的粗细。相对于其他像 Jimmy Choo 啊红底鞋啊，或者是像Gianvito Rossi这样的品牌，大迪会有很多很多他们的鞋子以外，其实这两个品牌我的鞋款的数量并不是那么多，但是真的其实是我很常穿而且使用的频率非常高的两个品牌，所以呢今天在这边推荐给大家。接下来的话呢，大迪也会分享一下他们这几双鞋的上脚效果。